惠州海边大峡谷的别墅，带装修，总价280万一套，送前后双花园，送私人电梯。我们从别墅的负一层看起，这一套别墅房产证的面积115平方，使用面积300到350平方左右。我们现在镜头看到的这一个花园是负一层的花园，花园的面积大概是在60平方左右。通过花园，咱们往里面走，这一个就是休闲区哦。整个负一层全部都是赠送面积，包括花园，包括房子里面的建筑面积，全部都是赠送的。除了做了一个休闲区之外，这边还做有公共的卫生间，往这边走还做有一个小房间的。往这里面走，这一个位置是天井的位置啊，采光天井。采光天井的空间还是蛮大的。那像这一套的户型，总共的话有2个不一样的交付标准。由于户型整体是一样的，另外的那个户型，这个楼梯的位置是装了电梯的。那这一套别墅总共的话有3层，这个是正1楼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2楼，总共的话房间有4个房间。负1楼有1个房间，2楼有3个，1楼是没带有房间的。我们现在的这个观景阳台做的是4米长，宽度3米的。观景阳台上面就是负一层的花园，然后这边还有另外的一个花园。这一个客厅的开间是6米乘以8米的。这一个厨房不大，厨房的话只有2.1米的宽度。这个是公共卫生间，跟厨房大小差不多。这一个是别墅的入户花园，那这一个花园的面积大概都是在60平方到70平方左右啊。每一套的花园都有一点点的差异啊，相差不大的。这边是马路啦，小区的马路，然后的话也可以在这里开一个门，把小车开到这里面来。这个别墅区是在大峡谷的半山之中，从山脚下开车上来大概有3个公里。虽然是在大峡谷的半山之中，但是这个别墅区的规模也是非常大的，总占地9200亩。小区的配套也已经越来越成熟，已经有5星级酒店在运营，还有超市、高尔夫球会中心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高尔夫球场在上面的啊。这是2层的儿童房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房间，这个房间的话是带有阳台的。阳台这边可以看到前花园，可以看到你的兰博基尼跑车。这边是属于惠州惠东旭辽湾。那这个位置距离深圳还有100公里就可以到深圳的福田区，如果是从深圳的龙岗过来，只有70公里就可以到达。主卧的开间非常的宽啊，4.5米的开间。目前小区的第1期已经很多人入住了。主卧这边还带有独立的洗手间的，都是包装修好的啦。像这样的一套小别墅，装修好，总价280万，屏幕前的你认为值得考虑吗？